更多的人。代表市府回赠感谢状。捐赠两辆高顶富康巴士给台北市政府美妆保养品牌爱心不落人后，希望让行动不便的身心障碍者能够在来往医疗院所的途中可以更便利。赠送这两部车是属于高顶的车子，高顶的车子就是说对我们那个身心障碍的朋友，尤其这个身那个脊椎损伤的人，那个更受用，他就不会受限说哎，因为那个脊椎损伤他是没办法做一个弯腰跟一个低头的动作。启动这个富康巴士高顶这个全台接力的一个计划，那我们就希望说能够将我们的一个公益的行为能够在坐落在每一个全台每一个环一个角落上。得知台北市政府近期积极募集富康巴士投入营运及旧车汰换，不只捐赠巴士，平时也会赠送物资帮助中低收入户和独居老人等弱势，努力回馈社会。借我们自己一己之力能够感染我们每一位会员能够去参与这样公益的行为，所以我们在做每次的活动都会大型的号召我们的伙伴能够一起去了解真正的含义，那也可以呼应我们公司无限善的循环的一个经营理念。企业精进本业，不断开拓美国、东南亚等海外市场，也发挥善尽社会责任的精神，带头做公益，期盼发挥抛砖引玉的效果。三新闻精选与称呼，他报道。